产海上巨兽终于大批服役，没人敢说中国跨越不了海峡。原创，全球军事热评。据报道，近期中国国产版欧洲野牛气垫床的生产全面加速，继五号舰在去年底亮相之后，据悉近期又有一艘国产野牛气垫船即将亮相，这将大大增强中国跨海登陆作战的能力。军事专家表示，野牛级气垫登陆艇是世界上最大的军用气垫登陆船，该船排水量达到555吨，在其研发国苏联甚至被称之为登陆舰。野牛级和美国的 LCAC 虽然都是气垫登陆船，但大小和性能却有很大的差距。野牛级一次可以运输三辆 T-72 级别的主战坦克，而 LCAC 则只能运送一辆 M1A2 坦克。野牛级的航程超过了600海里，而 LCAC 仅有300海里。专家表示，这是两款气垫船的定位不同造成的。LCAC 作为船坞登陆舰的附属船只，主要跟随船坞登陆舰活动，在船坞登陆舰移动到陆地附近才是放出 LCAC 进行抢滩登陆。而野牛级气垫船则是一款独立行动的军舰，适合远距离奔袭作战，不但船只上装甲厚重，而且运送的装备和人员多，尤其是在完成运输部队的任务后，野牛气垫船还可以继续停留在海滩上，利用其配备的重武器进行火力掩护。应当说，美国和俄罗斯的两款气垫登陆船各有优势，中国海军也兼容并蓄，同时引进和研制了野牛气垫船和国产版 LCAC 登陆艇，后者的型号被命名为野马气垫登陆艇，可运送一辆99式主战坦克，由中国海军的071型船坞登陆舰携带，在近海放出进行登陆作战。每艘船坞登陆舰可以携带四艘这样的气垫登陆艇。而中国对于野牛级气垫登陆船明显要更加重视，不但从乌克兰和希腊等国引进了多艘，还克服了一系列困难自主研制。虽然从原理上来说，气垫登陆船并不复杂，其动力系统分为推进风扇和抬升风扇两部分，一方面朝地面吹气提供升力，而另一方面推进移动。但是要推动野牛级这样的庞然大物，就需要非常强劲的动力来源，而这是中国此前的短板。令人欣喜的是，中国近期终于解决了野牛级登陆舰的动力问题，从而可以大规模的量产，而大批生产的目的也是公开的秘密。为了渡海登陆作战，未来在横渡海峡的作战中，中国可同时出动大批气垫船快速跨海，以最短的时间运送大量部队抢滩登陆。